终止妊娠一定要是合法的夫妻，最好周数不要太大，像现在有是9周半哦，这个就在手术之后流血量会很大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吸出来26秒之后会在阴道放个纱布，而且让病人舌下含一个前列腺，就是塞到这个来增加子宫收缩。但是现在为什么不能吃呢？现在吃的话容易引起子宫收缩，羊水的成分如果跑到血管会造成羊水栓塞。这是一个9周半快要10个礼拜的一个终止妊娠，其实这种是用吸的很快也很安全，但是第一个一定要空腹时间过，第二个重点就是在周四大手术完一定会搞笑的那些 bra 的，所以一定要确定说没有 PPH， 没有流量很多。那如果很多的话，等到病人醒过来，可以让他舌下含一颗 Cytotec 前列腺定。那这个 Cytotec 不要在手术之前含的话，会容易引起羊水栓塞。在英国有过一个孕妇16周怀孕，坐马车一个颠簸就羊水栓塞，所以羊水栓塞不一定要生小孩子才会发生。